快！把这画像跟牌匾都给我摘下来。是。哎，慢点，慢点，慢点。 折腾了几辈子，终于归了正主。快走！走！师爷，对不住了，刀我拿走了，犯你规矩。爹，这老祖爷爷的刀，我给拿走了。狠呀！ 师
村的老爷们儿174口，我庄继宗记下，你们等着我，等着我杀够了数，我就回来找你们。少爷不在，昨儿刚回来，今儿就走了，好像去柳林镇了吧？小周，走，没人饶命。跟我说，陈墨举住哪屋？哪屋？哎不，啊！少爷赶出来了啊！这位爷指头才不开，都听他，把枪放下！爹，把枪放下！这位爷是哪个山头的？咱们有话好说，有话好说。大爷的山头是庄稼营子啊！不是说整个庄稼营子都给灭了吗？你倒是人还是鬼啊？你觉得呢？大爷啊！各位神明啊，我是一时糊涂才做了这么大的孽呀！我是再也不敢了。我给你们烧纸，金银财宝全烧。我有钱，我给你们烧真钱。你们在阴间也能用啊！纸你一定要多烧点，留着给你自己用。爹！大爷，老哥，大爷，滚！回家班的班主，大伙叫我百变回。什么乱七八糟的？你到底是干什么的？我洒扫卫生，是百家办的。你在这干什么？当然，你小子骗我是吧？啊！我告诉你，我要不是救你，刚才那小子他一枪就把你撂了。你要不相信，你自个儿过去瞅瞅去。翻过来看，这是你的啊？我真是来报。
而且是我救了你。那这是什么？啊，这是我的东西，这是我的包袱，真是我的包袱。是来偷东西的是吧？陈老财家的东西没有一样是好的，谁都可以拿。把东西给放回去。凭什么？我让你放回去。我不放！我告诉你，你报你的仇，我抢我的财，咱们井水不犯河水，各走各的道。活该你今天倒霉！我是来报仇的，我不能背一个图财害命的罪名。你得了吧！天黑着，黑乎乎的，谁看得见？我看得见。哎，你不是要报仇吗？你跟陈老财有什么仇我不知道，但是仇已经报了，咱们把人也杀了，拿了钱财，你说这仇报得多好？我觉得不好，没这么报仇的。有什么不好？哎，自打你进陈家门，我一看你就是个好样，我心里就敬佩你这样的好样。这么着，这钱财这样，咱兄弟俩对半平。告诉你啊，你少唬我。我不唬你，松开，真的。松开。你拿一半去。呀！我是来报仇的啊，不是来抢银子的。这东西啊，我不稀罕。哟，那可是一大笔钱财啊！哎，这是英雄还是傻瓜蛋儿？報告いたします。入れ。はい。報告終わりました。閉してください。読め。はい。八輪君養鶏機隊は竜林地長者院子一帯に出発しました。11日、並びに養鶏機隊を演習した記者は全部で殺しました。245人です。我が国一人もいません。大気化下を待っていました。砲弾を滑達、いくつかの堤防を振り分けます。よし。これが証拠だ。はい。什么地干我？喂！まだ服洗ってるのか。もう3日も洗ってるぞ。また洗ったら破れるだろう。お前まさかあの子供を殺したことを不安に思ってるのか。戦争とはこういうものだ。手を緩めてはいけない。覚えておけ。所さん。横山裕二。お前の恥はせにお前の死ぬために死ぬまでお前の屈服が染みついてるわ。いくらって持ち。勝負勝負勝負。英国人の恥だ。
おい、はい。誰がやったと思う？初期課か。傷口から見るに2人だけでやるではない。まさか八郎が来ますか。上目さん、捜査許可。何ピタリも残す。はい。運べ。はい、待て。リュウさん。はい。これは何だ？運べ。炒饼来喽！客官您慢用。干什么？你别！你赶紧走吧。张继宗，你去我家躲躲吧。赶紧走吧。咱赶快回去吧。小二，赶快关门歇业。快！哎哎哎，关门了，我饭还没吃完呢。你呀，这刚杀了日本人，这说话马上日本人就到。我让你赶快走吧。哎，你们怎么不讲理啊？我饭没吃完呢，我上哪儿去啊？您还吃啊？这个吃饭要紧呢，还是逃命要紧呢？我们这店儿小，担当不起。张继宗，张继宗，你怎么还不走啊？想找死啊？哎，你们怎么还不走啊？你们赶紧走吧，别到时候我连累你们。我是早就不想活了。孩子，别动不动就是个死，听听劝，赶紧走吧。哎呀，你们也听听劝，你们赶紧走吧，啊，别在这儿待着了。你不走啊？你不走我也不走。你是为了我杀了鬼子，你想死是吧？那我陪你一起死啊！哎呦，哎，鬼子来了！快，从后门走，从后门走，快走！哎，这是哪儿啊？这我家呀，先进去躲躲，等消停了再说。你家？我不去。为啥呀？不是，我要去了，那不是把你们给连累了吗？是我连累了你。那我也不去。站住！我请你到家里杀猪。杀猪？不杀，现在也没功夫。哎，你是杀猪的吗？我听说杀猪有规矩啊，不能挑三拣四，甭管是啥人家，有请就得去。快进来吧。哎呀，走啊！哎，那个，不是，猪呢？你当真来杀猪呢？是我知道。哎，要是不杀猪的话，我走了。我真的不能连累了你们呀。少奶奶，七婶，带他去猪圈。啊，真要杀呀？咱那猪还小呢，要留到过年才。甭让他连累了咱呢。哎，你这那就过来吧。不是去呀！在这儿。我知道你是好心，是为了我好，但是这猪实在是这是猪吗？是你是杀猪的吗？是，那就杀，工钱少不了你。七婶，把锅架出来，烧水，让他杀。去呀！不是这
礼是我请回来的，把猪杀了，分成块，骨头剔出来，收拾不好不能走啊。这猪它明儿是我们家死鬼的忌日，杀头猪给他上坟。起立。累半天了，喝点水吧。啊，我不渴。出这么多汗还能不渴啊？少奶奶啊，你没见着，季宗杀猪啊，可利索了。我跟猪啊是亲戚。啥？我说我跟猪啊是亲戚。七婶，你听他说话还真好玩哎。真的是亲戚。没有他的话，我们杀猪的没饭吃。这话倒也是。那要是亲戚，也是冤家对头。我跟猪不是冤家对头，我跟日本鬼才是对头，一辈子的冤家对头。我跟他们没完。咋了？伤着了？没事。今儿杀猪啊，心不静。你跟我到后头，我给你拿点药去。没事儿，没那么金贵。哎呀，不行，你要是犯了脓，指头就保不住了。我说了没事儿，没那么金贵。行了，这肉也分得差不多了，就这样吧。哎，天也不早了，歇一宿再走吧。晚上再喝点酒。嗯，我不能在这儿过夜。为啥呀？杀猪的不能在主家过夜，这是规矩。这是啥规矩啊？真的是规矩，免得被这猪的魂给缠上。你不是跟猪是亲戚吗？咋会被他的魂缠上？我也不知道是为啥，我爹传下的规矩，这不能破。那你杀了小鬼子咋不赶紧走？就不怕被他们的魂缠上？日本鬼啊，他不是猪，更不是人，他们是鬼，鬼是没魂的。倒也是啊，乡亲们背地里都叫他们小鬼子。鬼，他们连鬼子都不是。他们到底咋了你了？你咋跟小鬼子玩命了？甭问了，我不想说。那工钱咋算啊？要搁平常啊，这猪下手给我，我带走。可是现在你给我了，我也没地儿搁。咋了？没家了？没了。那你去啥地方？我有地儿。那好吧，那你喝点茶，吃点点心，我去后面给你拿工钱。张立峰，真是不巧，家里没零钱了。那算了，我不要了。那我哪过意得去啊？要不这么着，我请你吃顿晚饭抵工钱，咋样？我说了，我不要了。咋了？我家饭有毒药啊？我没那意思。
这不能在主家吃饭，这是规矩。规矩也是人定的，就这么着了。七婶儿，哎，啥事儿啊？准备晚饭，季宗吃过饭再走。哦，你们家有酒吗？有啊，还是我们家死鬼留下的。你想喝点？想喝点儿，这酒啊，越硬越好。行啊，跟我到后院，自个儿挑。哎，对了，我今儿杀的这肉啊，可不能往桌上上，这是规矩。还有啊，还有不能在主家过夜，这也是规矩，不能被猪的魂缠上。对，走吧。喝上了，来倒上。你也喝。你一个人喝酒有啥劲儿啊？倒上。我要帮你喝好，好像我占你便宜似的。来，我干了啊！你酒量挺大的。酒量不大，就是想喝点酒啊。季宗，我看你好像心气儿不顺呢，你还生小鬼子气呢？没有，我在生自个儿的气。你这话听着新鲜，哪有人生自个儿气的？我一个大老爷们儿，我自己没本事，连自个儿的家我都照顾不好。我瞅着你本事挺大的。七婶也说了，她见过杀猪匠多了，没有一个像你这么利落的。这倒是啊，要论杀猪，能比过我的，还没生出来。我看这酒量能比过你的也没几个。来，别光喝啊，来吃点菜。这酒啊，没比过，但是杀猪，我肯定是老大。你这个杀猪的手艺是祖传的？对，祖传。我爹啊，教我杀猪。我爹，庄二爷，也是杀猪。我爹就把手艺传给我，我呢，比我爹还有名。我爹啊，从小就带着我，你给我站住！小兔子，这是杀猪的刀，不杀人的。有娘养没娘叫东西！哎呀呀呀！我今晚剁了你！混小子！小兔崽子，你干啥呢？大路朝天，各走一边。好，好，好，各走一边。你走吧，我给你让道。我不想走，你管不着。小兔崽子还挺拧啊！好好，你歇着，我走。走。
小兔崽子，你要干啥？你管不着。小子，你不懂，我那是为你好，知道吧？你要拿刀伤了人，那还了得？你欺负人！我怎么欺负你了？你打我！你还咬我来呢？你先打我的！这个不知好歹的东西，我那是救你。用不着。好，用不着，你待着吧啊，我走。你不是好汉。我是不是好汉？我就一杀猪的。程咬金也是杀猪的，人家也是好汉。程咬金，你小子是不是听书听多了你？你赶紧给我闪开！不闪开！还挺硬还。你咋回事你这闹啥呢？小兔崽子，过了桥我就到家了，你再跟着我放狗咬你！走。哎，你快把刀放下！你咋进来的？谁让进来的？你打我！嘿，你还沾上我了是吧？你赶紧给我滚出去！滚蛋！不能白打，谁打了我就得管着。这小兔崽子，想讹钱是吧？对了，没要饭的都会这招，可你也不看看你大爷我是谁？你想讹我，门儿都没有！你滚不滚？不管。你看那是啥？小兔崽子，我整不了你，服服你！啊！哎呀！小兔崽，你咬我，我他妈！行了，来，拿上钱，走人！不要。那你想要啥？跟你杀猪。啥？跟你杀猪！你谁家的孩子？你爹是谁啊？你家住哪儿啊？山那边。山那边。就是山那边，山那边。那你叫啥呀？我问你叫啥名儿？没名。没名。你这没名没分的，我咋收你啊？你给我取个名。我给你取名。小子，你不懂，我这杀猪的手艺不传外人，还是走。我不是外人。你咋不是外人呢？我没儿没女没亲戚，你还能给我？我给你当儿子。你是啥？我给你当儿子，你给我当爹。爹！我这还没应承呢。我应承了，你不应承我就不起。爹！哎呀，甭他娘的叫了。好了，哎呀，叫得我这心里头乱七八糟的。哎呀，行，这小子够拧，对我这脾气。哎呀，我这装了21把年纪了，白捡一儿子。嘿，再叫声爹。爹！哎！爹！哎！爹，我以后孝敬你，要有吃的先紧着你吃。哎呀，好小子啊！你不知道啊，你跟了我以后就再也不用要饭了。对，我跟爹杀猪。那你说说，为啥非跟我杀猪啊？杀猪有肉吃。这傻小子，就知道吃，饿出馋痨来了吧？等着，爹给你做饭去。我去抱柴火。哎。
啥想？烫手了，是不是发烧了？蒙城庄氏第79代，馆陶庄定乾宗第38代，景行庄开泰分宗第26代孙庄维岳有子入籍，给祖宗叩首，一叩首，再叩首，三叩首。庄为岳子，庄继宗入籍。来站一下，站一下，站一下。陈默举是，走，看看去。这陈家窑还没完呢，想把永乐帝的牌匾夺去，没门儿！没门儿！我来。给你。哎，这人小啊，眼神就是好。呵，这雨还真下起来了。爹，人咋都走了？那不陈家窑来人了吗？陈家窑是谁呀？陈家窑不是人，是村子。哎呦，这说来话可长。你在宗祠里瞧见那块匾了吗？瞧见了。那明明是永乐帝亲笔御赐给咱庄家祖宗的，这陈家窑非说是他们的。为啥？这以前呀，庄家跟陈家是一家，都姓李。后来这清兵打进来了，为了不遭殃，就从北京逃出来了。亲兄弟俩改成俩姓，一个姓庄，一个姓陈。哎呀，为了这块糟木头，他打了好几辈子，不知死了多少人。又来干仗了？没干起来，撵跑了。小子，明儿到了学堂，得听先生的话啊，多认几个字儿。我不去学堂。那哪行呢？在咱庄的营子，但凡是姓庄的男人，都得念几年书，这是祖宗定下的规矩。我就不去学堂。那你干什么呀？我要跟你杀猪。这孩子，你杀猪急啥呀？你是我儿子，还怕没猪杀？切，你还小，得先上学堂，起码得认上300-500个字儿。我就不去学堂。那可由不得你，小兔崽子，赶紧睡觉，明儿上学呢。好好睡。咋样？上焦邪热，急火攻心，再加上外感风寒，邪气郁结呀。要紧吗？开上几副药，吃着看吧。